全能一飞废武迪小姐第351集。但如今这个万灵叶的出现却让他十分的惊喜。他是一个大夫，就算他不打算自己吃长生不老丹，也想要将它炼出来呀。将震撼的眼神收回，江子生把目光放到第三件物品上。这是一个平平无奇的玩偶，干干瘪瘪的，样貌看起来似乎还有几分丑陋。替身玩偶可代替宿主死一次。江子生读着玩偶上面的简单介绍，满意的挑了挑眉。虽然这玩意儿不好看，但还是很实用的嘛。有了这个替身的玩偶，他就相当于多了一条命，这感觉还真是不赖。就算他不留给自己，到时给孩子做护身符也不错。主人，主人，煤球拍了拍江子生的肩膀，指了指即将落山的夕阳道：“你若是……”